由曾洁玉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每次回家都觉得自己又变成了小孩，你们总觉得我们还没长大，任何时候都给我们最周全的呵护，最温暖的关爱。多么庆幸我是你们的孩子，谢谢这些永远回报不完的爱，请一定要健康开心的生活下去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